昨天断更了，很有负罪感。大年初一，老李在这儿给大家拜年了，一天不碰他们，我浑身难受。继续来工作室给大家更新，这小泥巴被喷淋喷的差不多掉了。新的一年，给你穿一身绿衣服，开心不？粘苔藓一定不要粘到这个裂缝和镂空的地方，要把它保留出来。如果用苔藓把缝隙填满了，就变成一个大平面了，懂我意思吧？话不多说，咱们现在开始。我想飞到天上去，去呀去放羊，给我心爱的羊儿吃上几朵棉花糖。我想站在海面上，捞一个大月亮，挂在屋顶亮呀嘛亮堂堂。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，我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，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。我想不彷徨就不彷徨，我想不迷惘什么比这让人更膨胀？我老弟来呀，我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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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呀。植物现在种完了，因为长期脱水呢，现在有点干巴啊。咱们现在让它喝饱水，看一看效果。日子过得可真快啊！梦醒真好。